所以可能每个小孩子他的量不一样，那爸妈去观察自己的小孩量到底多少哈。那晚餐大概到几点吃比较合适？其实到一岁之后的小朋友，他的三餐作息就可以跟我们大人一样，六点左右就可以吃晚餐，然后大概在七八点左右的时候就可以开始做一个睡眠的仪式，开始要睡觉。那睡眠仪式有可能他们中间会有安插一个睡前奶这样子，那之后八九点就可以睡觉了。是，好，八九点睡，那他半夜三点就会起来了耶。这不太好，果然还是需要睡前奶，还是需要睡前奶哦。是，睡前奶是不是12点还不错？12点不错，然后睡到5点，我们自己预期当中的那个时间哈。如果说我们都会觉得应该在固定的时间让他。例如说早上几点吃，中午几点吃，晚餐几点吃，睡前奶几点吃，让他比较固定，会让他好像习惯那个生理时钟，这样应该是比较好一点的嘛哈。那不能够随着我们自己的随性哦，我现在不饿，你就不要吃，你跟我吃，是不是应该固定时间会好一点？对对对，就像那个书伟讲的，就是要固定时间，让他养成这样子的一个习惯。那人本来就是有一个生理时钟，像我以前我那个儿子是给保姆带，他每天就下午5点就知道时间到了，那个时间就是妈妈会出现在保姆家。那吃饭也是一样，就是给他定时，定时，会养成。这样子定时定量习惯是 OK。 好，那第二点就是让宝宝坐着喝奶，这是什么意思呢？坐着喝奶，因为如果躺着喝奶的话，比较会有以下三个缺点。第一个的话，比较容易会呛到，对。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因为我们耳咽管跟耳朵其实跟耳咽管跟口腔其实是相通的，所以我们躺着喝奶，这个奶水比较容易会逆流到耳咽管，造成中耳发炎。对，那第三个的话呢，也是刚才讲的，就是躺着喝奶的小朋友，他很舒服，比较容易会睡着，而造成就是奶瓶性的蛀牙。如果后来又没有给他清的话，哦，那坐着喝奶，尤其是睡前的那一喝，因为很多宝宝是。边喝就边睡着咯，他会边有点倾斜，然后躺下去这样。那这时候是我们要抱着他，哦，喂他喝呢，还是让他自己拿？自己拿着，什么比较好？宝宝，我们还是要45度斜角啦，斜角让他，对对对，是我们帮他拿着瓶子喝。那大一点，一岁以上的话，如果说他还要喝夜奶，通常他是可以，就是说我们有那种喂奶枕啊，那种像甜甜圈枕，可以是让他这样踩，对，半坐卧的哦。千万不要平。可是很多宝宝是边喝就睡着了，然后那个奶瓶可能还剩下一大半，那要不要把他催叫起来？因为他如果不喝完那一些哦，他半夜一定会起来吵。哦，对啊，所以是不是应该把他一口气再把他吵醒，然后把他捏他耳朵啊？我女儿其实捏他耳朵啊，弄到他脚丫瘙痒啊，就让他继续一定要把他喝完。对，哦，就是逼他那一餐一定要喝得够饱，把他瘙痒啊。像我们都会拍打嗝嘛，有时候背拍一拍啊，帮他按摩按摩背，不背宝宝又醒来了。对 ，OK， 好，所以刚这份讲到也是啦哈，就是那个量。如果没有喝完，他就睡着了。对那此时到底要不要叫他起来啊？其实这个其实是不好的一个睡眠入睡的方式。对，其实我们可以让宝宝自己拿着，那其实他自己拿着，他就比较有专注力。那他也可以比较专心的把它喝完。那什么时候小朋友可以开始用这个训练杯？是他6个月之后，他们的肌肉已经发展成熟了，然后他们的抓握的协调能力也够了，就可以开始让他们就是自己抓着自己喝奶这样子。对，那其实。我刚才有讲到说，不应该让小朋友躺着，然后就是很舒服的喝着奶睡着。我们应该要有一些睡眠的仪式，让小朋友做完这些睡眠的仪式，然后让他知道，就是说他该睡觉了，要自己自行入睡这样子。那例如有什么仪式呢？对，我会在就是睡觉的时候。会把灯光关掉，然后放音乐，然后给他看书，然后可能读故事书，但是他不会嘛，他就一直翻这样子。然后之后呢，他可能就会喝一个睡前奶，他自己拿着喝。那喝完我就会帮他刷牙，然后换尿布，把他抱到婴儿床 kiss good night， 然后就让他自己在婴儿床睡着，不能让他在你的怀里睡着。对，因为小朋友睡着的那个情境一定要跟他晚上如果醒来的情境一模一样，好，不然说。
比如说他在你的晚上起来，他就会他发现说，哎，他并不是在你的怀里，他就会哭，就像我们大人一样。如果我们大人睡觉的时候是在床上，可是晚上半夜醒来是在厕所的地上，你会不会吓？会不会吓醒？对，所以我非常强调，睡眠的情境一定要跟宝宝半夜醒来的情境是一样的，是就睡眠情境要跟他醒来的时候是一样，所以他就会比较安全感，对不对？比较安全感，所以他就应该要在婴儿床。然后如果他半夜醒来，他想要哭闹，他有可能只是想要寻求慰藉，他要找一找，哎，他旁边有他熟悉的泰迪熊，然后他熟悉的棉被，那他就可以自然的再睡入睡。因为有一本那个育儿书，他就是都在教大家什么晚上怎么让宝宝一觉到天亮嘛，很多就是我们当妈妈应该都有看过。那他的这个论点就是说，当然宝宝半夜在哭，或是他要喝奶，你要确认说他是不是不舒服，怎么排除掉那些原因或尿布啊或什么的之后，那你就可以开始执行说不要去理他。这个医生你觉得怎么样？其实就是你刚才讲，其实应该电视机的家属有可能就看过，可能是百岁医师，他比较严厉的，就是让小宝宝哭30分钟或一个小时都没有关系，因为他说睡着了，哭其实是训练小朋友的肺活量，对，对小朋友是非常好的。那但是另外一派是亲密育儿法，对，就是觉得说我们其实要倾听小朋友的声音，对，要有安全感，对他其实是不会表达，哭是一种表达方式。如果到你老的时候，然后你不会讲话，然后你还是在那边就是哭，希望你的小朋友帮你做什么事情，但是你小朋友说没有关系，不用理他，那到时候你是不是也会就是习惯而就是失望而就那个比较不去。那所以黄医师你走的是哪一个路线？其实我是自己 modify 这样子，对，我会采取延迟回应。延迟回应就是他当下哭的时候，你并没有马上，对，我没有马上塞奶给他，对，没有马上塞奶，因为我会先评估看他哭。有时候小朋友他睡眠的时候，他只是一些呻吟声，他其实可能3到5分钟，他自己发现没有人在理他，他就会再乖乖睡过去。所以我第一天可能就延迟5分钟再回应，第二天就延迟10分钟，第三天就延迟15分钟，这样慢慢渐进式的延迟回应，他也小宝宝也会就是习惯这样子的步骤，慢慢就是会睡过夜。哦，就慢慢他就会心里想说，哎，哭也没用啊，我还是睡吧。可是如果哭到半个小时，我觉得没有家长，或是尤其是如果你跟公公婆婆住在一起的，是啊，阿公阿嬷觉得不可能，对啊，全部都起来，然后就说你怎么带小孩，怎么放小孩，这样哭成这个样子，然后就大家抢着去抱了。所以没办法这样的训练，我觉得好像很难呢，有点难哈。好，那其实就是每一个人自己要有自己的，就像刚刚黄医师讲，自己家里的方法啦，就是出参考，但是就是用自己的方法。那我觉得延迟这个方法应该是还蛮有效的。对，我是这样成功的训练我小朋友戒夜奶。哦，那他本来夜奶是几点钟？他本来就是，他其实在我最后一餐可能是在6个月的时候是11点的时候喂夜奶，那他可以大概到5、6点的时候才起来喝，中间其实是还不错了。对对，那后来我就是慢慢延迟到早上9点。对，然后现在他的确已经是真的假的宝宝，他可以一觉就是睡11到12个小时。对，然后晚上对就是睡觉之后就是我跟我先生的时间，对，出狱了，但是我中间也是痛苦很多，然后就是慢慢用延迟方法，但是也不是说没有去忽略它的那个信号。OK， 就是走比较中间的路线这样子。好，那有些宝宝是对奶瓶会有这种依赖感，那对奶瓶的依赖感有什么解决的方法吗？奶瓶也是要把它换成学习杯。因为其实有的，所以就用到第三点，对不对？用杯子代替奶瓶。对，用奶瓶吃久了，他就是要去咬那种感觉。有到一两岁，那个是妈妈的乳头。对，甚至他就是只是找那个感觉。哦，慰藉。OK， 好，那所以这个用杯子代替奶瓶就是学习杯，因为它不是一个奶的样子嘛，对不对？对，它其实它的触感跟我们一般的那个奶嘴头的触感是有差的。哦。那有些小朋友他可能是对奶嘴的依赖，他晚上起来哭闹，他其实就是想要吸吮的这个慰藉这样子，对，所以我们用这样子的学习杯是可以戒掉他对奶瓶奶嘴的依赖。哦，所以这个学习杯几个月就可以用了吗？9个月？其实它可以渐进式的
在日本的话，他们就是渐进，比如说这个五个月开始，然后这个月八个月开始。那事实上，我的小朋友他是亲喂母奶，他从来就不接受这个这两个东西，所以他大概六个月就开始用吸管喝水这样子。天使宝宝，没有，也是训练过来的，是蛮厉害。那有些妈妈会突发奇想说，那我在要戒掉他的奶瓶，在上面涂一些怪怪的味道，这有用吗？健康好简单，除了每周。